上一集回顾，我跟我朋友呢进了森林爬山，途中呢到了一个小屋休息。休息过后呢，我们就继续我们的爬山路程。过后走到了很远，才发现我们的鱼竿留在那个小屋。Oh shit！ 哦，鱼竿呢 Let's go，Let's go， 走先。送你3月的风。走了2回，累得要死，然后我们就继续我们的路程，到了海军学校，然后我们又继续走到了另外一个山，过后就发生了一些事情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因为我手机的电量不是很多的，然后想省就没有拍的。然后在路途中呢，我们走到了一个死路，已经发生过山崩的路已经被封起来了，然后我们只能回头了。在回头的那一刻，暴风雨就来了，我们就没有办法。我们想说跑回去那个海军的学校，但是雨下得太大，然后我们匆匆忙忙，发生了很危险的事情，有些跌倒，有些滑倒在山，然后我们就成功淋雨走到了海军学校。过后的故事请看影片。那边山崩了，我们不能过去了，然后下大雨，我们下一点就没有去了。他们回头，不然我们真是完了。然后回忆，难的，那边不能爬。你们再问多一次，看他们能不能做。好，我们问看看，你要问看吗？那边船可以坐啊。等到你完全真的是要死啊那种的，但是真的要死那种的，喂，如果这边没有这个 building， 我们会讲，我们应该是完了。免对啊，是啊。我今天如果没有这个 building 看，我先跳海了。是啊。OK。电话叫关注我是。你要讲那就跑回去。好了，微微苏纳米一样哎。没有，他给我们知道已经大风雨要来了。下雨还有船那边走啊。小芬你应该来了，哎呦，那你来。来淋雨。变假人。哦，没有力这两天。有没有力啊？你看我头发湿到这样。哇，大只在旁边。哇，大只哦喂，下去水了。下去水啊？啊，哇，这么大只哦。送你3月的风，6月的雨，9月的。哇，爽哦！哎，帮我抽奖。哇，爽！你不是要掉皮了？利用冲凉。小哦，你身体要冲啊，你身体杀完了。上手啊这。哇，这些杀了，上来了。要脱吗？不要脱裤啊！我这边有 mask 有 spare 吗？我有。哎，船有来没？有来了。不知道。喂，来没有？喂，没有拍到啊。It's a prank。我们的船呢？我手在抖啊。那回去冲啊！把我手枪放过来。伤疤了。要剪吗？看你自己啊，你看你不喜欢嘛，不要剪。Oh my god！ 怎么这么了？喂，我的裤还有沙，那顶不转。很快啊。这脱光光那洗啊。不能啊。我冲凉啊！看我的头发一尖尖的。我们的救星来了。这个可以啊。这个，喂，这不刚刚的人咩？喂，脖子。他们给背下，这帮给背下。完了再回避。你们来到这边了，你们回去。都在这里哦。去算。 Monkey Beach 要加钱，多少？多少？因为欠了我们的。他讲 Monkey Beach 要加钱，多少？多少？不知道。又不知道。你要坐船你要拍的。然后坐船。来没？来这没？这帮给背下，来到这边了。然后一般的话，我们那回面我就觉得很奇怪啊。我是10块，我是有啦，说我是没有啦。我帮你们，我是带110张来吧啊。不用紧，我们先付那个钱。我们再去找船。我们一定要去那边啊，不，我们是亏了那边。没有，他带我们去那边了，过后他在那边等我们，可是不行，来回。我们等我们船，等下我们船来的话，再拍给你们看。我们应该会再去Monkey Beach，等下拍给我们看。有，哎呦，哇！你们呢？喂，来了，快点！喂，东西是什么拿完了？有人在说。我的 mask，我的 mask 失去了，鱼竿拿。你把你老婆留在那边。我又不敢上来，这样啊，踏一下这样。你会晕船吗？不会啊。我都会晕船到比较。你是说去的时候多少钱啊？回是10块钱吗？要我们翻船呢？他直接把我们一个人10块啊。还到来10块吧。都7不到吧？便宜吧？你看便宜吗？真的，看到吗？便宜吗？看到，我们10块。如果你没有迟到的话，我们已经爬上去了。走啊！那你可以走了。对啊，如果你没有迟到，我们爬上去啊。我不要讲嘛，150，不要啦。去回啊是吗？
150去回。150。对啊，换地方啊，回啊，当然回啊，回啊。回多少？回多少？把那个60不对。回啊！为你们书包关好哈，掉下去就没有啊。我觉得你电话是手啊。怎么？随便你。很紧啊！哇！阿庆，帮我拿电话。阿庆。等一下。哇！喂，隔离有电话。哎，我帮你们。来，我拍。哇！你看多厉害！刚讲巴黎啊。我这里只有90块。没有，10块吧。哇，这在吃那个什么 BBQ 啊？好像这回去吃。啊，在这边。Oh hell no！ 喂，不要！喂！丢了！抓边！巴黎！我这里是90块，你们要不要？啊？点不？什么？我这里有90块，你们要去吗？要去啊！要不要？快点！哦，要不要90块，我先帮你们出。不够了。要不要？Mak pergi murah atau mahal? ？150。现在可以决定了，快点！要不要？去了。去啊！要谁给钱？我这里90，我这里90。你们有多少？我100，我100，我有20，我有10块，我有20，还差10块，我有20。OK 啊 ？OK。那你要两次钱。好，我回家了。等下我们以后好好的。我们现在决定了，不能再回头了，全部不敢回啊，全部。我的钱有放家，都没有拿出来到玩。不要怕。Leon，你来吧，船就成了。他讲有人能救你，你弟要上来了。我是出了全部力跟他直接拿上来了。我炮开，我准了呀！喂，他去回啊，等下。开船了喂！哇！打几个？长得挺来！喂！变就可以啊，你变凹机啊！我炮这个太酸了。滚轮飞船这样做。以后想要才能从这里跳下去。你干嘛？拿低一点。喂，我们刚走后门。哇，原来我刚赢啊！谁刚刚走？喂，现在1点半3点了。4点45。现在可以回了，全部人好像犹豫了，要不要？我要买要住嘛？笑你啊！来一个不错，还要开跳水啊！那个正好我在这里有浪啊来。 OK。喂，还要走水啊？喂，不要走水。你先不了。不是啊，哟。我是拿拖鞋啊！我是没有跟你啊，拿这样。我拖鞋哦。等下在我们的时候才给啊。没有已经给了。哎，就拿。喂，你有号电话吗？有，那还有。哎，那个拿。好 ，Let's go。弟快的。哦 ，OK。还是来啊。我要帮你拿一缸，也吃到了。喂，拍thumbnail bro， 这边我晕烂了。A few minutes later. 啊嘿，你做什么？喂，你们做梦？不懂。看这个。我负责 cameraman。我这边脱光光也没有事哦。OK。王姨哦，难怪你要来啊，因为你买网了是。我就这算了，我要关掉 vlog， 不能。没有电了，10%嘛。我给 Sweet 好像包 bank Sweet， 他们包 bank， 然后我可以拍多多给你们看。我们大哥抓螃蟹，哇嘿，哟你抓这样 ，Oh my God， 我给嘛你，我老你是不怕啊。
没有的，一个洞只有一个螃蟹不？有螃蟹来，螃蟹嘞。对，这里。哇，你做螃蟹可以。去另外一个洞。看到。对，回来。哇，这个是沙子啊，这个。回来，不要开，不要爬出来。阿兴，喂，我的鱼饵等下不见掉。各位，我要去钓鱼哦，我电话都没有电了，剩8%。等下有什么事情来跟你们讲。